有晚上，还有晚上。三哥，连面来了啊！走啊，兄弟，走。走。那个老板还没买单。什么？买单。买什么单啊？买单？买什么单啊？以后天天这样子给你买单，好不好？买单。老板娘，多少钱我给你？有。家伙，又是你，干嘛？英雄救美呀？啊？老家伙，你最好少管闲事啊！年轻人，不姓的，我姓杜，怎么了？你老大是谁？你都知道我老大是光头，不想跟你这种老家伙斤斤计较。走，兄弟，走了。好兄弟，他是一匹狼，有苦有难也要勇敢闯一闯。哎呀，谁呀？砸门呐！进来进来。呀，炮哥，哎呀，炮哥，哎呀，好久不见啊！今天是什么风把你吹来了啊？这环境不错啊。哎呀，哪里，炮哥，来，炮哥，来，坐，喝茶，好，来，坐。哎，炮哥，来，品茶啊。是不是当年的那个味道啊？对。来，炮哥，抽烟啊。炮哥，今天过来有什么事？没事，过来跟兄弟喝杯茶。嘿嘿，炮哥，我还不了解你啊！你有什么事儿，一般都藏在心里，一般不开口，对不对？炮哥，有什么事你尽管说，只要我兄弟办到的，绝对到位。兄弟，对了，有个杜小雨的，是不是在你手下办事？不行，这样吧，我让兄弟打听一下，只要一有下落，这事不就完了吗？